70斤的大体比特犬，如果对抗150斤的中亚牧羊犬，谁能取得最终胜利？网上经常有这种讨论。中亚犬与比特犬都是顶级的斗犬，但是体型悬殊比较大。中亚牧羊犬又叫中亚咬狼犬，千百年来它的作用就是对抗狼群。这种狗性格极度暴躁，体型极度庞大，是世界三大斗犬之一。而比特犬诞生于美国，这种狗它有一个特性，不怕痛，另外一个特性就是一旦咬住其他的动物，基本上它是不松口的。大家可以发现一种情况，那就是玩斗犬的时候，往往比特犬跟中亚牧羊犬是根本不会汇合，根本不会对抗的。这是因为狗主人的选择。老话说得好，生胖力不亏，哪怕是70斤的大体比特犬对抗这种巨型斗犬中亚的话，它是丝毫不占优势的。平常打着玩还可以让它切磋一下，但是一旦到达斗兽场的话，根本没有玩比特犬的会让它对抗巨型中亚犬，因为胜率太低了。